会迎来衰老、疾病和死亡呢？整个人类有史以来呀，科学家们都试图发现衰老的秘密，减少疾病的发生，延长生命的历程。而您又可曾了解，在21世纪的今天，科学家对抗衰老机制的研究已经获得了重大的突破。美商凯利呢，是一家美国生物科技网络营销公司，做的是品牌供应链。公司的价值观是长期主义、平衡共生。公司的品牌理念呢是抗衰老始于细胞健康。今天的主讲嘉宾是布狗老师。布狗老师是美商凯利环球华语市场官方总负责人，他主修生物化学、药学和营销学。他是一位资深的营销策划员、策划人，擅长商业模式策划和商业项目运营。他曾师承于原李锦记旗下无限极项目总策划张玉喜先生。近20年来，布狗老师专注于商业闭环和营销系统的研究与实践。今天他主讲的主题是凯利的商业模式。有请布狗老师。好的，感谢我们的主持人啊，感谢全球在线的我们凯利的伙伴们、家人们和我们新来的一些朋友们。今天呢，由我来分享一下我们凯利的这个模式啊，我来共享一下我的屏幕，给大家来解读一下啊，我们这个进行一个改良的一个版本啊。我们就像没有这个完美的人一样啊，世界上肯定没有完美的这个模式和制度。那么我们可以去追求这种完美，我们尽可能的去做到完美。所以呢，我们在这个过程当中，我们肯定是接受了这样一种批判性思维的这个引领，然后呢，让我们去不但在这个竞争环境当中也好啊，迎接各方面的这个挑战也好，我们需要砥砺前行。所以我们一定会坚持大处着眼，并且狠抓细节。所以这一次呢，有一个改良的一个模式，我现在呢这个升级版啊，我来共享一下我的屏幕。好，这个是我们一个全新的一个机制啊，我们来一起来分享一下。首先呢，我们有个零售利润啊，我们零售利润是给优惠顾客啊，给到我们的伙伴，我们的优惠顾客购买产品的价格跟我们是一样的。如果你的朋友要买产品的话啊，他没有心思想做事业，那么在你这里呢可以成为一个优惠顾客啊。当他成为优惠顾客的时候，那么他呢可以跟你一样的价格，便宜的价格、优惠的价格买到我们的产品，高品质的产品。同时呢，你可以得到产生的积分 CV 的 10%、啊、这个 CV 呢可以累计保留下来、啊、让你的账号呢活跃。活跃的话呢是每个周期、啊、半个月时间扣40积分。所以说在这个制度里面，这个也是一个亮点。因为以往的制度的话，你的顾客买产品啊，你只能获取一点零售利润，但是你没有自己购物，没有自己买东西的话，你的账号可能就不活跃了。但是我们这个如果说有朋友啊购买，在你这里购买产品的话，有两三个朋友在你这里购买产品成为你的顾客啊，那你们账号呢始终是活跃的啊，只要每一个周期有40个积分就可以活跃了。并且呢，这个活跃的这个情况的话跟以往的制度不一样，等会还有一个矩阵奖金啊，这个是可以赚到奖金的。好、啊、这个是我们来看一下。这是我们的推荐奖金啊，我们的推荐奖金在这里啊。我们呢总共有4个套组啊，我们有基础套组、商务套组、经典套组、至尊套组啊。我们的金额和整个大套组没有变动啊，这里面有几个小的地方可能有细节调整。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的金额呢，499、1099、2399、2999啊。推荐奖金呢是50、150、300、500。我们这个地方的以往是这个产品和这个
赠送的部分是混在一起的，现在我们就把它独立开来了。499的话我们就按照499的话是拿到499按照会员价格的产品，并且呢加送你50美金的礼券。1099呢就是这个是产品里面是按照会员的原价了，然后送你200美金的礼券产品券。2399呢就会送你500美金的产品券。2999呢会给你1000美金的产品券啊。所以你总共可以拿到的这个产品呢是按照我们的品牌合作商的会员的价格拿到，像299的话可以拿到3999的产品啊。所以是这个套组会有变化啊，但是呢我们新人进来的话我们直接明码标价，我们会送给他多少产品券啊，直接标在上面。那么我们的 PV 呢是有所提升啊，125、300、750、2999呢我们以前是500 PV， 我们提升到1250 PV 啊。我们的活跃期前面三个都没有变化，最后一个是20个周期啊，就是10个月。分销奖的话是2代、4代、8代、10代，矩阵的是5层、10层、15层、16层啊，这个就是我们的整个加盟的套餐啊产生的。一个是推荐奖金、新人礼券、PVCV 啊，这个 CV 不同点是我们是有矩阵，这个里面每个月的话或我们一个位置啊最高可以拨48块钱美金出去，所以你只要活跃了一个月，那么公司呢是要拨发奖金出去的啊。当然你也可以获取奖金啊。那么活跃的时间3、6、12、20，分销奖金2代、4代、8代、10代，矩阵奖金5层、10层、15层、16层啊，下面会细细的讲。第一个这个页面你只要了解到你自己可以拿到多少推荐奖金，并且新人进来可以拿到多少礼券就可以了啊。这个产品是按照会员价的原价来的啊，按照会员价的原价，没有打折过的啊，额外把它这个产品券放在里面，这样的话你好计算每一个套餐到底是有多少的礼券啊。下面一个呢就是我们的分销奖金啊，分销奖金呢我们最高是拿到10代基础、2代商务、4代经典、8代至尊、10代。这个什么理解呢？一方面是我们可以获取更多的代数，还有一方面呢是怎么样拿这个奖金呢？如果你是一个合格的 BP， 合格的 BP 的话就是在你的安置线上啊，公共安置线上你有放了安排了安置了两个活跃的品牌合作商啊， BP 就是品牌合作商 Brand Partner， 合格了之后你有两个公共线公共安置区有推荐并保持两个活跃的品牌合作商的话你就是合格的啊。你是合格的话，那么你亲自推荐团队的人啊，你的团队里面下面有人有推荐，你就可以拿到推荐奖金的6%。比如说你是至尊套组，那你就可以拿到十代里面啊，他们下面有如果说推了一个2999500美金推荐奖，那么乘以6%，你就可以拿到30美金啊。这个是总共可以最高可以拿到十代啊。这样设置这个分销奖的好处在哪里呢？你不要上聘级啊，你只要推荐两个人开始合格了，你的团队历变的时候跟你有血缘关系的啊，那么跟你有血缘关系十代里面的人下面的人发展团队，你都可以拿到这个推荐奖金，他们的推荐奖金乘以6%，你下面的亲推团队里面啊产生了推荐奖金，你都可以拿到6%啊，500美金，那么乘以6%就是你拿30美金啊，可以拿十代。这一项奖金相信很多伙伴啊都得到了这个奖励方面啊，有些伙伴团队发展的快的话啊，也看到了这个非常大的一个子弹头啊，子弹头的一个爆发力。但是呢我们现在看到这个盘面运作的时候啊，这个子弹打出去，前面一发子弹啊打出去，这个炮弹力量还要加强啊，为了组合它这个分销奖金，因为这个分销奖金跟下面讲的一个拓展奖金有极差的啊，这两个配合是最好的，因为这个是属地你进来没有级别考核，直接血缘关系全部让你拿到十代啊。下面我们来看一下下面一个奖金，下面这个奖金呢就是拓展奖金，拓展奖金呢就是从我们的是一个极差奖金
啊，就是你的血缘团队啊，无限代里面的血缘团队，只要你从一星开始，就一直拿到七星钻，最高是七星钻，所有的每一个级别啊，所有的每一个级别，那么都可以在我们团队里面无限代里面的下线啊，你的伙伴推荐奖金产生的时候，只要乘以你的极差比例，就是你的拓展奖金。所以拓展奖金跟我们的时代分销奖两个、配合在一起，就是孪生的一对，它会有更强大的市场的前端爆发力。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奖金前面是没有的、是我们增加出来的。所以这个制度的话肯定是一个全身的、全身的整体的一个调动和一个完美的。当然 你也不需要去很多东西都是跟原来一样的，所以说是完美的细条。那么我们怎么来看呢？我们这样看，我们一星可以拿到 5%， 下面有一个人推荐了一个奖金，你就可以拿到 5%。 比如说你是一星的时候，那么我们按照下面团队里面有一个人推荐了一个至尊套组，就是产生了500美金的推荐奖金的话，那么作为一星来说啊，下面有人的话你都可以拿到25美金啊。大家想一下，25美金要是加上前面这个时代分销奖30美金的话啊，就你的团队历变一单你就可以拿到55美金啊。那么当然当你到二星的时候你是10%了啊，你二星下面如果没有一星的话，你直接拿50美金一单啊。如果说50美金一单，那么加上前面30美金，你就是80美金一单啊。下面有一个大的套组出来的话，你的团队里面如果没有一星的时候，你就直接拿80美金一单，如果有一星的话，一星会拿走25美金，那么你两个人呢就是这个差价啊。如果我们不看分销奖，只看集章奖的话，你们俩相差25美金啊。下面没有一星你就拿50美金，下面有一星你就拿25美金，50美金减去25美金啊。如果你是三星呢，那下面没有一星二星的话呢，如果是一个至尊套组呢，因为你是20%乘以500美金，就是100美金啊，不是你推荐的，你的团队发展的无限代里面啊，只要有一单你是三星的时候呢，无限代你可以拿100美金。当然下面有二星的话，那要减掉50，你们俩的差就是50美金，因为你们俩相差了10%，500美金乘以10%刚好是50美金啊。四星的话呢是拿30%。啊，所以我们看到四星下面无限代里面，如果说有一个至尊套组啊，下面伙伴推荐了这么一个单子，那么你可以拿到150美金啊。150美金呢，下面没有三星四星啊，下面没有一星二星三星的话，你是拿150美金。下面要是一星呢，150美金呢减掉25美金。下面要是三星呢，那么三星拿走100，你呢150减去100就可以拿到50美金啊。到五星的时候呢，我们就40%了啊，那么我们就可以拿到200美金啊。分销奖我们先不谈，分销奖照样拿的啊。下面有一个伙伴啊，加了推荐了一个至尊套组啊，我们按这个套组来算就比较好记。那么这个时候呢啊，你的团队里面历变了一单你就拿200，10单你就拿2000美金啊，并且是无限代的。那当然下面有一星的话你要减掉25，有四星的话要减掉150，因为这个是要级别的差啊，很简单，你的数字减去下面啊，下面出现团队里面的最高级别啊，下面你是五星，下面出现那个最高级别是四星的话，那么你就减掉150，因为四星下要拿整个团队了啊，你们俩是相差50美金。你一赚的时候呢，你就是230了啊，230。那么二战的时候呢就是250，因为你的比例是50啊。到后面呢你看看我们这个模式是这样的，开始呢一星二星呢有一个小的递增，三星四星呢是大递增啊，大的这个增加。所以呢整个模式设计呢，三星四星五星是拿大头的，甚至70-80%呢在一星到五星里面就已经拿走了啊。所以说呢在后面呢就20%-30%部分呢是给钻石的。那么钻石呢也不一定说全部给到五星前面，当你是七星钻的时候呢，下面有一单你就是280美金啊。你拓展一条星线的话，
如果下面还没有那些没有六传六星传的话啊，你就通通啊，你就没有一星传一星董事到六星传的话，你通通拿$280啊。下面如果说有一个五星的话，那么五星董事的话，你要拿$80了，因为你的280要减去五星拿掉的$200啊，就是这样来提差的。所以说呢，这个模式的设计呢，主要是考虑到我们团队中间力量啊。我们中间力量，因为我们的考核是一星的话是10个伙伴，二星是20个伙伴，三星的话是50个活跃。所以说呢，三星、四星、五星这些人刚刚要冲刺钻石的伙伴呢，是我们的团队的一个中间力量啊。可能你培养你的团队主榜右臂四梁八柱核心团队打造的时候呢，他们都是从二星、三星、四星、五星这样过来的。所以说呢，当你自己是钻石的时候啊，那么你下面的团队里面三星、四星、五星多的话，你可能就变二钻了啊，变三钻了。所以说呢，核心一星、三星、四星、五星，特别还有一钻，这些呢都是中间力量啊，在整个项目发展的时候是非常重要的。所以说呢，这个权重就比较大一些啊。所以说这个极差的奖金呢，这一块呢，这一块伙伴呢，那他可以带领团队啊，用心在做啊，发展团队，那么他呢可以鼓励他们啊，快速的成长起来啊。当他们成长起来上去之后呢，那自然把一星钻、二星钻就顶上去了啊，顶到更大的级别了。大家这。啊，大家可以这样去理解。啊，下面呢就是我们的对碰奖。啊，对碰奖呢是这样的，我们因为分数调整了啊，我们看一下我们的分数，原来是进一个299的，我们是500 PV， 现在是调整到1250 PV， 1250 PV 就增加了2.5倍啊，所以说呢，直接是2:1对碰了。那么原先的话，如果说进一个大单。啊，进一个大单是500 PV 的话，你可以拿到对碰奖金。如果你的大区有分数的话，是$150，现在呢就上升到$175啊，所以这个增加了啊，小区的250对碰大区507分，拿$35啊，那么总共是3000局一个周期，一个月6000局啊，所以说呢，封顶的话呢就是$210,000每一个月啊，这个对碰奖金很简单啊。这样的话呢，我们会裂变的分数会增加啊，这样的模式，因为我们需要整体的全部从分销极差整个整体的去推动它的。这个呢就是我们上聘啊，上聘之后呢，那我们来看一下管理奖金啊，我们管理奖金是从一星到五星钻石以上啊，五星钻都是统一都是10%，奖金代数内轻推团队的业绩啊乘以10%业绩奖金。对碰奖金乘以10%，210,000乘以10%的话就是21,000啊。那么看一下我们的级别，一星、二星、三星、四星这些董事，一钻、二钻、三钻、四钻、五钻或者到七星钻啊，这个是最高了，到拿10代啊，一星钻拿一代。那么我们怎么来考核呢？啊，我们自己如果是合格的话，合格的品牌商，那么我们看一下我们合格就是我们的工区啊，我们的工区有2个伙伴。那么10代里面的活跃人数啊，这个就是我们做的210，这个里面的1是什么意思呢？2就是我们的双轨对碰，1的话就是说我们这家公司考核这个模式啊，不看你小区业绩，不看你对碰局数，不看你主要人数，只考核你的团队啊裂变到多少大了。所以说呢，这个哪怕是你一条线啊，你都可以上最高级别，因为你如果说一定要做2条线的话，有些伙伴其实是根本做不了的。按照全球的平均推进能力 2.87 个啊，2.87 个平均能推进3个，60%的人是零推进，35%的人呢可以推进2个啊，那么4个可也有可能，那么还有一些人呢就是能推进到5个、10个、20个、30个、50个啊，这些人群的话只有5%都不到。那么所以说呢，像5%左右的人呢其实是可以做双轨啊，带领团队大家打出这个双轨来的。往往以前的话，因为什么双轨难做，双轨难做只有双轨可以赚钱，现在我们已经把这个权重分开了啊，所以有多种方式赚钱，就哪怕你没有双轨你也可以照样赚大钱啊。所以说呢，这个10代啊，10代里面的人数20个、20个、50个
然后到钻石的话，我们就500个人的团队啊，我就上钻石了啊，不看你左边有多少个，右边有多少个，左边有多少分，右边小区有多少分啊。如果说小区一考核分数的话，这一个月你没有对碰，你的小区没有上业绩的话，你根本拿不到任何的钱了啊。这些呢都是以往的一些弊端，我们进行了改良啊。改良的目的就是说，我们怎么样把这个贡献出来的奖金发出去。因为如果说你推荐一个伙伴啊，你小区没有开，你是没有小区的人，你把这个伙伴放在了大区啊，他那这个伙伴对碰奖金产生出来了啊，拿了21万。那么在以往的制度里面，因为要考核小区，你的小区没有开的话，你是拿不到奖金了。但是在这我们这个模式里面，你照样可以拿奖金啊，照样可以拿10%，因为从第一代到最后一代全部是拿10%的啊。我们来看一下这个21啊，这个是2，这个是1，管理奖就是1，只有一条线啊。0的话就是没有线，只看乘数啊。乘数怎么来看呢？就是你刚刚说我们进来活跃每一个周期有40个积分啊，40个积分我们会让你在活跃的时候，你因为有40个积分，所以说呢我们下面只要有一个活跃在你的伞下，我们都可以发1.5美金。所以说呢，商轨图和矩阵图是分开的，矩阵图是独立的，它是按照从上往下从左往右的顺序来排列的啊。怎么来排列呢？第一层啊，从左边一号排到二号，第二层呢，那我们四个位置，3号4号5号6号这样排。那第三层呢，就是有一号这里面呢啊，它少排了这个位置，有少排的位置，对。第一层两个，第二层呢是4个，第三层是8个位置啊。这样我们就理解就可以了。总共16层排下来呢，是有131,070个位置啊。那我们如何来拿这个奖金呢？我们这样排列之后呢，啊，我们这样排列之后，那么我们伞下啊活跃的 BP 数量乘以1.5美金啊。你领这个奖金呢，你只要自己活跃就可以了，活跃就可以拿到这个钱。并且呢，只要在你们现在看这个图形像不像一把伞啊，像不像一把伞啊。那么你呢是在这个位置，对不对？在这个车往上面这个位置啊。那么这一把伞下面的人呢，只要是活跃的啊，不管是你推荐的还是不是你推荐的，上面滑落下来的都可以算啊。一个周期呢1.5美金，一个月呢拿3美金啊，一个月拿3美金一个位置啊。所以说呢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的钱是怎么分配的啊。啊，我们的奖金呢是这样的。如果说呢你活跃的时候呢，你是活跃的话啊，你是个活跃的品牌商，那么呢你半个月就可以拿1,000美金啊最高。那么一个月2,000美金，一星二星呢一个月是半个月是2,000，一个月就是4,000美金。三星四星呢我们可以拿5,000美金，一个月呢就是10,000美金啊。在这个矩阵里面不需要对碰，不需要干嘛啊，就在矩阵里面就可以拿。五星的话呢是半个月是拿10,000啊，一个月呢是拿20,000。一星钻二星钻呢半个月是拿20,000，四星最高啊，这是最高一个月就是40,000啊最高了。三星四星呢最高是一个半个月是50,000，一个月就是10,000。五星钻六星钻呢就是半个月是10,000，一个月就是20,000。那么七星钻呢半个月是19,000啊，最高是一个月的话七星钻最高可以拿到38,000。所以呢这个奖金呢封顶呢就是38,000每个月。那我们这里看到了啊，如果说你是一个吃产品的伙伴啊，你在这里面有一个位置，你活跃了，你每个月呢没有做团队，你也可以拿到2,000美金啊，这样也不错。那么累计优惠顾客积分啊，这是根据美国 FTC 要求啊，你必须有顾客的销售啊，顾客的买产品。那么这个我们注意有个考核，终身累计啊，终身制的啊，不是说一个月要考核多少，终身你只要有顾客买过你1,000 CV 啊，100 CV 活跃的话，那么一星二星有200 CV 啊，三星四星有500 CV， 五星的话也有1,000 CV， 这样一直下去啊，只要你终身累计有这个100也好200也好500也好这个 CV， 那么呢你就可以拿到这个矩阵奖金了啊。矩阵奖金只要你的伞下，在这个图下面你的伞下有活跃的人通通可以给你拿啊。那么比如说你呢是一号位置，对不对？一号位置呢你进来了啊，你的伙伴你的朋友叫你进来，那你加入了凯利，那么呢这个时候呢你没有做，你去度假去了啊，回头一看呢他们在做，
他们三号四号啊，还有在下面的人啊，住的这些团队呢，你呢也可以拿$3一个月啊。所以说呢，这些人并不是跟你推荐的，但是只不过是呢，你一个都没做，那么你一个月呢，封顶呢就$2000了啊。如果你到了一星之后呢，那你就可以拿$4000一个月了啊。当然，我们在越来越上去的话，我们从10000、50000这样越来越多，越来越多啊。这个就是我们凯利这个模式里面为什么活跃啊，活跃这个积分跟别的公司不同啊。别的公司活跃的话，你一定要在商轨里面碰啊。你又如果说你的积分没有碰的话，你是拿不到钱的。但是凯利这个模式的话，你没有碰啊，在矩阵里面照样要拨发这个奖金啊。好，那我们再来看一下最后一个奖金，全球分红啊。全球分红的话，我们是 PV 跟 CV 都一起来分啊，3%。那么我们每一个周期呢，会记录你多少份啊，钻石一钻开始到2钻、3钻、4钻、5钻、6钻、7钻啊，一钻呢是拿一份，二钻呢是拿两份，三钻是拿五份啊。每一个周期呢，会记录你到底有多少份。比如说你到了七星钻，那么你呢这一个周期就可以拿100份。那么怎么来算呢？季度累计啊，一个季度有多少个月呢？有3个月，三个月里面每一个月呢有2个周期，所以说呢，我们一下子呢就一个季度就是6个周期。那么6个周期，计算奖金呢，你6个周期都是七星钻的话呢，你总共可以拿到600份，600份的全球分红啊。那么如果是你一星钻的话呢，你1个周期1份，那么你6个周期呢就是拿6份，那6份跟600份当然相差很大。这个呢鼓励你上聘，上聘之后呢，那么整个业绩，全球的业绩越来越多，那么我们这些领导人呢，钻石领导人呢就会拿的更多。所以呢，七星钻跟一星钻啊相差100倍，这个里面倍增关系倍差还是很大的啊。希望呢大家呢充实我们的级别啊。那么一星钻就是500人嘛，到七星钻最高的话是1000人啊，1万人。所以说呢，你呢定个小目标，充实500人的团队啊，不是你自己要发展这么，你是你的团队啊，不管主期、右期、大期、小期，所有都不看，你能达到一个500人的人数啊，时代里面的活跃的经销商就可以了啊。所以说呢，这个模式的话，就是让你啊，鼓励你呢，让你这个上这个钻石比较容易啊。那我们再等一下的话，我们再整体来浏览一下啊，从第一项再一起来浏览一下，我来通讲一下啊。所以说呢，优惠顾客呢，成为你的朋友，如果想做这个事业，你就让他跟你一起来合作，成为 BP 品牌合作商。如果呢他不想做这个生意，他成为你的顾客非常好，你可以拿到10%的利润，还可以呢帮你账号活跃。那么接下来呢就是我们非常大的一个推荐奖金和一个十代分销奖啊，最高十代分销奖，还有一个矩阵最高16层那个奖项，不同的套组呢会有不同的推荐奖金和拿到的新人进来呢拿到的产品礼券。新人进来也很开心啊，套餐越大的话，他呢一下子送他产品那么多，对不对？只不过是我们现在呢有按照这个金额算出来了，以前的话呢是笼统在这个套组里面，他可能搞不清楚这个套组到底送了多少，对不对？现在直接明码标价啊，2399我送你500，2999我送你1000啊。所以说呢，只有我们这一家公司啊，我们是因为工厂工厂自己有工厂，所以说在做生产，所以我们按照这样的像批发一样的送了好多好多啊。像一般的公司新人进来的话，都是没有会送给你那么多的产品啊，产品券2000多块钱送你1000啊，不得了啊。所以说这个是非常大的。那么接下来一个奖金就是分销奖，分销奖呢就是我们历变210的时候之前一个子弹头。子弹头的目的是说跟你自己推荐的人数是有限的，接下来的话呢你还没对碰了，让你拿到钱。那没有对碰的拿到钱靠什么呢？靠的是我们时代里面有分销奖。因为我这个时候第一我没有对碰，第二呢我还没有上级别，所以说呢推荐两个人就行了。推荐两个人，反正你公编完成两个的话就合格，合格的话你就可以拿其他奖金。所以说呢先上来保持活跃，第二呢就是合格就可以了。合格开始之后呢，你下面团队历变的时候，如果你是自成套组的话，你可以拿到时代里面的推荐奖，非常了不得，$500啊，推荐奖下面产生一个$500呢，你乘以6%就是$30啊。这个模式历变的话是，如果说我按照两个人复制的话，按照复制10次啊，到第10代产生11代奖金啊，11代的推荐人数出来之后，我们可以拿到4094个人。4094个人的话，如果乘以$30的话，就是12万多啊！想想你只介绍两个人啊，分享两个人的话，
你的金额可以按理论上算可以有12万多啊，大家去可以去算一下。那当然为了这个配合这个分销奖啊，分销奖我们上了聘了之后，我们后面要加码，加到一个子弹投资位，还要加一个大炮弹啊，一个炮弹再上去。上去怎么办呢？就是搞急差。急差的话三星四星里面啊，因为没有这个前面的那个实际分销，单单一个急差的话会有很多弊端啊，因为你上来的伙伴是拿不到钱，他们还没上聘了啊，他们等待当中可能就不想做了。所以说呢一定要是前面加实际分销，直接实代的那个分销奖直接上来那边啊，那边完了之后一旦刚刚进入上聘的阶段他就冲刺了啊，越冲刺越大。你看看我达到五星啊，达到五星的时候下面的伙伴无限代里面产生一单的话，我都可以拿200美金啊。如果下面有100个人的话我就拿2万啊，有1000个人的话我就拿20万。如果我到了像钻石这个级别啊，我下面历变到10000人的团队多少钱呢？280万啊，280万当然下面的人也会拿走一些。所以说呢这个极差奖也是非常厉害的，就是我们因为依托于前面一个真实的一个时代的分销奖的子弹头打出去的时候再历变，一旦历变之后马上让你上聘啊，上完聘之后我到了二星三星四星开始我开始冲刺了，冲刺了之后呢我下面的团队历变的时候我的钱越来越多越来越多了，因为我下面来一单我就可以拿200，对不对？但是呢还没上聘的人呢，如果说没有这个时代的奖金的话他也顶不住啊。所以说呢前面有时代分销加上啊，时代分销到时代，有些人说有些伙伴已经冲出时代怎么办呢？哎，下面还有一个无限代的急差奖，刚好是弥补你前面的两个一拍即合啊，组合在一起，那么是一个完美的集合啊。你这样就了解了，前面这一个子弹在拼命打出去，后面的话啪一个给你一个像那个火箭发射一样啊，第二节给你推送，第二节这个啪啪给你推送上去。因为那个时候有些人可能超出你时代了，这个时候呢我的 GB 啪上去了，上了五星了啊，下面的人来一单，前面可能30拿到是最好，拿不到的话我还有200一单啊，200一单。当然下面有一个事情帮你做起来的话，你只能拿极差50美金了，对不对啊？因为一星四星要拿走，四星董事要拿走150的时候，那么你是五星的话你只能拿50美金一单，这样也不错啊，你的业绩就是可能靠这个四星做起来的，对不对？这个时候你还能拿到50美金差别。那么如果说无限代的话无限代里面啊很远很远了，那么超过十代了之后你还拿50美金一单，那么有十单的话你就可以拿500啊，100单拿5000啊，但是要是全部你拿的话就更加厉害了，对不对？所以说呢也鼓励你开新的线出来啊，开新的线出来。那下面还有没有人上聘的时候，把这个团队里面，因为一般你要做起来肯定要有3-4个团队，对不对啊？最好是差不多管理到六个团队的话是最佳了，六七个嘛，理论啊，人的管理经验，管理六个团队核心的啊，把它做大，那你的上聘速度可能很快就会上7星了啊，就会去历变得更快。所以你看我们把中间力量3星4星5星的power全部加大啊，这个是中间力量提高大家的积极性啊，最终他们把你顶起来，他们也做到一星赚的时候，你可能就3星赚4星赚了啊，所以说会把你顶起来。那么这个业绩奖金的话就是加大这个积分啊，刚刚前面讲到的，我们以前500积分加到1250积分，所以说呢分数会保留下来，因为要跟整个制度完美集合，那么这个封顶呢就是21万啊，只要1:2就可以了。钱呢喷出来，来一单的话原来150美金现在是拿175美金啊，更加大。你看这 一步步都加大了啊，这个分销奖的话不变啊，这个是完全加出来的啊，完全加了一个，每一单上来我们要直接没有分数没有对碰的情况下直接发掉最高280啊，差不多平时就要发200到230，因为现在有那个钻石啊，有250-260的钻石都出来了啊，所以说呢会很快。那么这个业绩奖了之后呢，那我们就是时代的分销奖啊，时代的管理奖，这个跟以前一样啊，一样的方法。所以说呢时代里面你只要人数达到，你就可以拿到时代的这个业绩奖啊，所以说呢这个是非常方便的。那即使这个管理奖的话，就是即使你有只有一条线啊，你的商区没有开的话都可以拿到这个管理奖，在以往的制度里面是不可能的。那最后一个呢就是矩阵奖金啊，这也是最后第二个奖金。那么就是说你没有推荐人，你是一个矩阵活跃的，那么我们按照呢这个做了一些适当的调整，就是没有推荐任何一个人的，没有发展团队的，就给他最高是2000美金一个月啊，下面一步一步越来越高，一星董事二星董事上去的话会越来越大。如果你上了三星
啊，你的团队如果发展到五十个人呢，你就要上三千了。这个时候你的那个最高你的那个巨神奖金一个月可以拿10000了啊，五星的话就可以拿20000一个月了，这个也非常不错啊，不需要对冲，不需要干嘛，只要活跃就可以了，对不对？然后最高封顶的话是38万啊美金。下面一个最后一个是全球分红啊，所以说呢，这个制度呢，相信打出去的整个 power， 经过我这么多年的这个研究啊，就这么多年对这个模式的这个研究啊，我们在这个市场上进行了一段时间，然后根据这个市场运行你们的团队分布的规律和我们的算法，我们集合了。所以说呢，这样的模式打下来之后呢，因为很多团队现在商区没有开起来啊，这种情况之下，我们要把前面的子弹裂变 power 加大，像火箭推送一样。所以除了时代分销奖，把这个档位要挂档挂进去，直接200啊、280啊、260啊，这个奖金啊发出去。所以说公司你看，如果说有七星钻的话，来一万个会员，我们要多发280万啊。这是在那个这个以前的制度里面啊，以前的那个制度里面是以往的这些公司的制度里面啊，你没有对碰的话，这个公司这280万根本不用发，对不对？一万个人我们就要多发280万。那么像这个时代分销奖的话，就是也是啊。我们是十代嘛，每一代发6%啊，那么就是60%，60%的话，我们来一单的话，我们$500就要多发30啊，一万个人的话要多发，整个加起来我们要发10次嘛，所以说我们每一单的话都会500乘以6%乘以10，就是多发$300啊，$300就是来一万个人，我们要多发300万，跟别的制度啊，这边300万，这边280万，这个是多发的，以往的制度里面只是双轨制的话，根本就不用发的。因为我们研究制度这么多年，我就要跟伙伴们讲清楚这一点啊，讲清楚这一点，你知道这个公司在多发钱啊，这边多发，如果是同样一万个人啊，大家都买至尊套组2999$500推荐奖之外，我们这边要发掉60%，60%就是$300啊，一万个人多发300万，其他制度是不需要发的，这边多发280万啊，如果到最高的话，如果你看小小的话，三千赚的话也要多发260万啊。所以这个模式就把这些钱拨比出去了。那么这边呢，对碰的话是比以往的制度啊，以往有些制度的话是比这个数字碰出来要少，我们是提高到了14%这个拨比，封顶的话也是加大$21万就够了啊。这个领导奖的话就是单线拿领导奛，而且一通到底，就是100%把这个$21万发了一遍。为什么呢？十代乘以10%，刚好是100%啊。那么这个矩阵的话也是更加。不需要对碰，不需要干嘛，不需要，只需要活跃就可以了啊。所以说呢，整体的话呢，我相信这个模式在接下来的话，我们的运作当中呢，我相信你会得到更强大的 power 来运作这一项啊。那么刚好趁这个时间呢，我再公布一下啊，就是我们这一段时间运作下来，我们7月7号到7月27号刚好是我们的凯利清季节。那么有很多伙伴啊，充斥的也是非常激励，非常的有些伙伴已经上了二星，有的在冲刺三星啊，三星钻石啊，不是三星，所以说呢，这个也有三星钻啊，就是都冲刺上来了。那么我希望呢，有很多伙伴呢，在加大这个自己的团队的建设啊，并且把我们这些好的信息，这个氢气片啊，我们的黄金三角这些组合对你人体健康的这些帮助。所以说呢，我们这一次有很多伙伴在冲刺，我们看到也跟一些领导人向我反映啊，希望能够。把这个凯利的清季节能不能延迟到这个月底的31号？那我跟公司申请了之后呢，公司已经今天同意了，啊，同意了，我们把这个清季节7月27号的清季节最迟就是延迟到7月31号，美西时间的话7月31号，晚上的11:59:59，那按照北京时间的话就是我们7月31号的下午的2:59:59啊，所以说呢，大家都是7月31号，只不过是一个是在凌晨，一个是在下午啊。希望大家呢，伙伴们呢，抓紧还有差不多四天时间啊，赶紧努力一下，有那么多产品要送啊。接下来的话，我们这个模式里面，这个奖金会发更多，但是产品会力位要减少一些了啊。大家能够看到啊，按照我们的会员价送的没有原来那么多，但是我们的钱要发的比原来更多啊。啊，第二部分呢？我们这个模式的话是8月1号开始去执行啊，这个希望伙伴们很快你就可以看到这个模式了。第三点呢，我们8月1号这个执行的时候呢，那么我们相信8月份的话，我们还有配套的这个更大的一个活动要推出来啊，
所以希望伙伴们呢，这个做好准备啊，时刻做好准备，借力嘛。你的这个谋社商业想要发展好的话，还是要借力啊，借力来一起来推动。那我今天对新谋社的讲解呢，就到这里啊，谢谢大家的聆听。主持人是不是掉线了？我来看一下。啊，主持人好像掉线。嗯，好，那我们今天非常感谢包括老师能够，好，我看罗明老师上来了。好，上来了，我刚刚上来了，在那个，啊，你刚刚掉线了，没事，接着。嗯，感谢布格老师对凯利商业模式的解读，哇，真是太激动，太振奋人心了。对我这个不知道这些奖励制度的，我真的对我是个很大的刺激，真的是。奖励制度真的是越来越完善，越来越完美。2021奖励制度全新机制，全球尊享。凯利公司结合双轨与矩阵的优点呢，真是全世界独一无二的革命性创新平台。请大家充分的把这个百年难遇的大好时机，市场正在爆发，把这个好消息分享给你身边想改变的亲朋好友。选择相信已经站位的人，很多人呢都已经拿到美金了，只是不同的金额而已。相信啊是一种能力，做一个智慧决定才是成功的开始。信不信由你，我只负责传递信息，希望能够帮到您和您的未来人生。让我们开放思维，一起关注全球最热门的互联网生物科技平台，一起体验年轻富足的凯利生活。消费者至上呢是时代的趋势，不是你看懂看不懂，想不想接受。企业里面影响着老百姓就业生存、投资理财的生活方式。新的蛋糕已经做好，您要不要来分？分多少呢？期待您的加盟。再次感谢布格老师的精彩阐述，感谢各位的在座聆听，再见。Recording stopped. Thank you.